大呼噜肯定是一个不健康的一个症状，就是整大呼噜，好像几秒钟不出去了，把人吓得够呛。呼吸暂停症，它的影响是比较大的。绝大多数这样的患者，大部分都是因为体湿过重，肥胖的人打呼噜的多一点，上了年纪的人他打呼噜的多一点。所以这个是要求减肥利湿宣肺，但是一定不是3两服药，不是2句话就能治好的啊！这个要认真的辩证治疗。